大人小孩都喜欢吃的寿司，其实自己在家里做呀也是很简单的。寿司好吃的关键，我们一定要选这种东北大米。大米是买对了，但米饭煮不好也是白搭。米水呀一定要给它沥干了，再来加水。加水的时候也是很关键的。如500克的大米，我们就要放550毫升的清水，然后再泡个30分钟，再去煮。煮出来的米饭啊，哇，粒粒分明的。9点多，趁热要把米饭倒出来。这是寿司醋。500克大米可以配50毫升的寿司醋，趁热搅拌均匀了，让寿司醋和米饭融合在一起。为了每个饭团都差不多大小啊，家里有这个电子秤的，可以称出120克的米饭。没有电子秤的，直接把模具填满也是可以的。这样子做出来是又快又简单，反正我是觉得比那个寿司卷那简单太多了。口味的话就照着家人来准备啊，家人喜欢吃什么我们就准备些什么。是孩子喜欢吃的蟹牛压一压，反正就尽量的把饭团盖住，看得更有食欲。盖掉了，咱可以剪一条细一点的海苔，中间这么一压就紧紧的啦。这里正好有芝士，就剪了点芝士条放上，没有就不放啊。然后均匀的挤上多多的蛋黄酱炙烤。姜是我平时用来烧猪毛的啊，把表面烧得焦黄焦黄的，撒上海苔碎还有芝麻，有条件的可以挤点鳗鱼汁就可以了。哇，感觉都可以出汤啦。再给大家分享军舰寿司，一条宽一点的海苔在饭团的中间一转，接口这里啊，再压在另外一个饭团上，是这么简单。然后海鲜呢，可以不用挤沙拉酱啊，这是麻辣鲜虾，还有这个是章鱼的，再来一个海草的吧，好像叫海草啊。一些水果的，我们就可以挤上一点沙拉酱，再来放水果。我做的口味比较多，大家根据自己的口味来决定啊。看我啊，这里是1斤半的大米做出来了这么多，这么一大包啊，就跟叫外卖似的，对吧？吃起来可好吃了，你们也试试吧。